我们是篮球员，然后我们打球是跟对手在比赛。可是当我开始跑步以后，我发现跑步这东西是跟自己在比赛。是陪上陪伴。对，然后有一次我们公司同事会跟我跑步。我以前是球员的时候，我很不喜欢跑步，所以我的队友跟我的认识的朋友都知道，球队跑步我是很少在跑的，然后我都是没有在跑步的那一个。对啊，那可是当我退休以后，我开始接触到这个运动，然后接触这个运动以后，然后它变成我每天的习惯。对啊，因为后来我感觉到说，就是我们是篮球员，然后我们打球是跟对手在比赛。可是当我开始跑步以后，我发现跑步这东西是跟自己在比赛，又是另外一种感觉。也没有说推广这个运动，我只是希望说就是能够分享给大家，就是我希望每一个我们认识的人，或是跟我们有关系、有缘分的人，对啊，你在这个世界上都可以生活得很有目标。所以我现在其实跑步也没有什么太大的，就是说啊，我要参加半马，我要参加全马。其实我就只是给自己一个目标在做，很简单的目标，对啊。所以我只是像我现在跑步的最大重点是我给我自己一个设定，就是我每天要最少1个小时的时间是不浪费生命的，就是让我自己是有时间思考的。所以我选择了跑步。然后跟可能一些练球上面的功课要去做，那我希望可以把这个信念传递给大家，好，然后我们大家一起加油。